这款软件是抖音视频评论线索采集，可以采集抖音图文、抖音视频下面评论所有用户的信息。用户的信息就像他评论的时间、评论的视频是哪一个、昵称、抖音号、手机号、性别、地区、互动内容、简介等一些精准的信息。在右上角选中人点击一下，就可以直接通过抖音的扫码，然后进行私信联系。你想联系哪个人，直接拿抖音扫码就好了，或者是通过手机号直接去加微信或者打电话。接下来我来对这款软件做一下详细的介绍，并且演示一下具体的使用方法。这款软件抖音视频评论线索采集，抖音的图文也一样可以采集。软件的价值：采集抖音视频包括图文评论的用户、用户评论的时间、内容、抖音号、手机号、性别、地域等精准信息，并且能够通过关键词来筛选高价值的意向客户。用户评论的时间，用户评论的时间越近，证明这一个需求发生的越近。如果这个需求是在3个月以前、半年以前的，其实这个需求的价值已经不高了，他可能已经购买了或者不需要了。但如果是昨天、今天，甚至是时刚才的，这种的价值就会变得非常高。评论的内容，通过评论内容，我们可以猜测用户的需求到底是什么，或者用户担心什么。抖音号，我们是直接生成了二维码，在软件的右上角是可以直接拿抖音扫码进行私信联系的。手机号就可以打电话，包括直接加微信都可以。性别、地域就可以帮助我们来进一步精准这个线索到底是不是我们的客户。最重要的是什么呢？我们可以通过筛选用户评论内容里面的字，来筛选这些关键词，直接筛选出高价值的意向客户，买、卖、需要、担心等一些具有购物行为的关键词。我们软件的优势是什么？第一个优势呢，就是我们不限制视频的数量，你可以采集50个、100个、500个，甚至1000个短视频。只要你有那么多抖音号，就可以添加那么多视频。我们不限制视频的采集数量。抖音对每一个视频每天能够查看的视频量是有限制的。正常的抖音号一天可以查看3万到5万个评论数据。抖音号的权重越高，可以查看的越多。可采集抖音号、手机号评论内容、性别、地域等所有的具体信息，我们都可以采集到。第三个就是通过自定义的关键词来筛选出高价值的意向客户，符合所有行业，只要你有想要找客户，通过你的关键词来筛就好了。接下来我就具体演示一下软件的使用方法。打开软件之后呢，就进入到这样一个界面。我先把直播间清空掉。第一步，点击登录抖音，点击登录，在这里直接扫码登录就好了。登录成功，保存一下这个信息，这样就可以避免2次登录。你不保存的话也可以，就是每次打开软件登录页面的时候都需要重复的做一下登录。这个页面是不能关闭掉的，我们是完全模仿用户的真实行为。你可以把这个页面最小化，但这个页面不能关掉，一定要记得不能关掉。第二步呢，点击导入收藏，点击一下更新数据。导入收藏就是导入你登录抖音号的收藏夹。这个就是我刚刚的这个数据，点击导入，这里也可以直接输入短视频的地址或者是口令地址，一个个添加就可以。但这样添加的话会比较麻烦，我是直接使用手机进行收藏，收藏以后直接导入过来的。然后呢，点击开始，在这里
可以筛选是否需要手机号，如果没有手机号必要的要求，就可以选择全部。点击开始抓取，它就会开始抓取了。大概每秒钟可以抓取20条到30条数据。如果你需要手机号，就点一下有手机号，这样它采集出来的信息就全部都是带着手机号的。没有手机号的，它会自动过滤掉。在右上角就可以直接使用抖音扫码，然后进行抖音的私信联系。这里可以看到用户具体的评价内容是什么，像这个需求就很精准。好，这是软件的使用方法。如果你想要导出数据的话，在这里点击导出数据就可以了。导出的数据就是你刚才采集的所有数据。接下来我来演示一下如何进行收藏视频。我这里是把手机投屏到电脑上来演示操作的，大家操作的时候直接拿着手机操作就好了。第一步进入抖音，然后搜索我们要的这类我们的目标客户，他会看哪些视频，会在哪一些视频上面评论，或者说就是我们的同行。如果我是想卖减肥、健身类的、黑五类的一些产品的话，我就直接搜索健身。搜索健身之后，在右侧这里点击一下筛选，可以按照最新发布和最多点赞这两个维度，它筛选出来的视频差别很大。一个是按照时间维度最新的，一个是按照人气，就像很热、点赞数量很高的。下面还有时间周期、半年内，包括其他的一些筛选角度。这两个维度是最重要的，建议大家把两个维度里面的视频都进行深挖。我们是不限制视频的数量，你可以采集500条、100条、500条都可以。我这里选择最多点赞。现在我看到的视频呢，都会是一些非常热的视频，浏览量很高的视频。像第一个收藏都有140万了，点赞都有140万了。评论有3.3万，3.3万个客户。我在这里点击一下收藏，下面会弹出一个收藏夹，点击加入收藏，选择我今天刚建的这个收藏夹，它就会把这个视频收藏到这个收藏夹里面去了。如果你还没有建收藏夹的话，进入到我们的抖音账号，收藏、收藏夹这个位置是可以直接进行新建的。例如新建收藏夹，健身12.5.2，这就是我今天建立的第2个文件夹。这个文件夹的名字呢，也帮助我们来区分我们每天每个关键词添加的一些视频，避免做一些重复的采集工作。然后再就会返回到前面，再来继续找视频。我建议大家找个30-50条视频吧，再来进行采集，这样采集的效率会更高一些。这个，大家在筛选视频的时候，就尽量去找那些客户看这个视频的人是你精准客户的，已添加到这个文件夹。找的客户越精准，客户的价值就会越高。返回继续往下面找，点收藏，600多条评价，再点一下加入收藏夹，加入到具体的收藏夹，一定是2步操作，先点收藏，然后再选择具体的收藏夹。好，这里我就先不继续操作了，我来重新导入一遍。点击导入视频，点击更新数据，
我刚建的这个15.2这个收藏夹就出来了。刚才收藏了是3个视频，点击导入。如果你点多了，它就会弹出多个，不过这个没有影响。导入成功以后，关闭掉这个页面，我们刚收藏的3个视频就全部导入进来了。然后点击开始抓取，你可以直接点击全部开始，它就会一个一个的开始往下抓取。每秒钟大概采30到50个人吧。需要手机号就在这里勾选一下需要手机号。如果说对手机号没有强制性的要求，就选择全部，这样线索会更多一点。直接在右上角使用抖音扫码进行联系客户就好了。好，这个视频的演示就到这里，如果还有其他问题，就联系我们的在线客服。